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咯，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陈教练啊，他也曾经，是我，你也曾经是我们家国家的国手，有，哦，哇，这很了不起，啊，谢谢。那你也曾经为了降级，然后减掉体重，以前比赛我是比较偏向是吃啦，吃把它增重啊，增重，我比较偏向是增重，要再往上一级比赛就对了，对，哦，好，为什么？因为刚好我们前面我的身高跟体脂是比较偏中重量级，在选手时期的时候，然后刚好在我原本的量级是有学长，对，那我们如果说要选量级的话，那我们必须要再往上跳，对，刚好我那时候就是差就是跟那个我要准备上台的那个比去那个量级差了大概5公斤，所以我在赛前的时候要想办法把那个5公斤补足，喝水，所以对，一直喝水啊，一直喝水，而且不能去尿尿。对，就是你会，我瞬间就觉得我好像人的一个水球，你知道吗？就走到那个过磅室的时候，就是人家一碰我，可能就直接爆了。你喝了多？结果喝了多少水？我第一天磅，因为拳击是它比较辛苦，是每天都必须要过磅。每天只要你那一天有赛程，对，就是必须要去过磅，所以我第一天大概喝了4公斤的水，哇，4000cc。对，然后第二天就有一点松懈，我就喝了5公斤的水，5000cc。对，这样叫有点松懈哦。对啊，就有一点松懈啊。然后，应该算是运气好，也可能运气不好，就是在当天上台比赛的时候就输掉了。对，所以就也不要再灌水了这样子。好。对，可是我这边有一个案例是今年就是有一个学生在准备全中医的时候，他是降体重啦。对，因为降体重是我们听到比较容易发生的一些个案。对，那小朋友在准备到那个，而且他是已经到冠亚军了。对，然后刚好在最后一刻要磅体重，最后一刻要准备上台的时候，他体重还差0.2。对，可是他怎么样，他就是降不下来。对，然后刚好在最后一分钟他上去的时候，然后这就直接宣布他体重没过，然后整场比赛都失格。对，所以说他就算名次挂在那个榜上，可是他就是没有办法，就是有拥有这样的一个荣誉这样子。什么叫名次挂在榜上？就我们可能有看到，就是学生的名字可能是放在就是那个名次的那个上面去，可是他其实是有失格的状态。哦，那他那0.2公斤，为他有试图去降吗？哦，我们看到他其实非常辛苦，穿着雨衣啊，他就是一直不懈的去跳绳啊，然后去跑步冲刺，甚至就是我们还下去陪学生，就是要求他赶快用一些比较有办法去把那个汗水逼出来的一些方式，对，然后叫他尽量的去动，对，可是其实学生已经流不出汗了。对，因为没有汗水可以流了。对，因为无论是生理或者心理上面的一些影响，其实对学生来说都是很极大的压力。然后从这一次之后，学生他自己也非常意识到说，永远都不要在体重上面就是跟自己就是作对这样子，因为其实就可能只是有一点点的小任性，想说，那我喝一点点水啊，那我跟可能我们在。可能在回报体重的时候，我们跟教练讲，就多讲说，那我多少个0.3、0.4公斤好了。对，可是对选手来说，就是那个现场的过磅是他就是限制，你没过就是失格。对，那这个也是对我们来说也是，算是很重要的一个遗憾呐。什么方法是最快流汗的方法？穿雨衣啊，还是穿雨衣？啊、穿雨衣到大太阳底下，可是其实这个不是一个好的降体重的模式。对，这只是逼汗水而已的。对，它其实就是在你在穿着雨衣的时候，你逼的汗水，你甚至有可能就像刚刚讲的，你会把你的肌肉量一并就是把它减掉。而且，我曾经有一次在出国比赛的时候，那时候就是小时候，然后觉得自己的那个体重是可以很轻松的上下的，对，然后我在
赛前的时候，我那时候吃到多了3公斤，然后我觉得应该是可以降，也确实我把体重降下来，而且还多降了1公斤多。而我在上台的时候，我严重发现说，我自己在比赛的时候啊，我完全没有力道，而且我非常的软，对，我跟我在赛前准备的时候那个感觉是完全不一样，我心态准备得很好，可我上台就是我发挥不出我正常的水准。你说因为减重了吗？因为急速减重。对，这不是一个很好的。没力了。对对对，完全没力。嗯，对。小文啊，说他曾经很无法谅解他爸爸，他埋怨说为什么我的爸爸是这样啊？加上他不爱读书，其他的家人就会说他，你爸爸不成才，安娜立马安呢？他说他很受伤。那么我想请教吴老师，你觉得他的爸爸带给他的是什么？其实我们一般来说啊，爸爸他要么就是带给孩子正向楷模，然后不然就是负向楷模。所以其实变成说，在小文的生命里头，他的爸爸比较像是负向楷模。那负向楷模是什么样的概念？就是负向楷模会带给孩子一个很深的恐惧或愤怒。所以如果一个孩子想要从负向楷模里头跳脱出来，长出他自己的样子，他就会就是去找到一个替代性的爸爸来帮忙自己离开这个状态。所以我觉得他的爸爸比较像是说，因为带给他了很多这样子的就是我们所谓比较不是这么正向的一个示范的情形之下，他就会活出他自己的样子，然后会很积极的去跳脱。可是你知道，我觉得回来去思考是，其实我在心理学上，我常常去问大家说，你们知不知道爸爸对孩子的心理功能是什么？心理哦，心理功能哦。你知道很多人都会直接回答我说，爸爸不就是 ATM 吗？不是什么 ATM 啊？提款机。对啊，就是爸爸就是拿钱回来。很多人都觉得爸爸是拿钱回来的这个功能。就英文有一个叫 breadwinner， 就是带面包回来的人啊。对对，可是你知道，其实爸爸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叫做是一个引导你的火把。大家在想人类的爸爸的时候，大家都不太能够想到就是火把这个概念。可是如果我让大家去想，如果我们现在回到丛林世界里头，你觉得公狮子跟母狮子的功用是什么？公猴子跟母猴子的功用是什么？大家就很清楚知道，因为公猴子跟公狮子就是带着小猴子去干嘛？去狩猎，去采集，去找到生存的能力。对。然后你有了生存能力，你可以好好的离开家，去怎么样落地生根，然后去成家立业，这是爸爸的心理功能。可是你看，为什么小文会很没有办法谅解？是因为他爸爸完全没有办法提供给他这样子的功能。对，反而是他的爷爷奶奶，甚至反而是他的教练。所以他这个怨一定会存在的，因为这就是我们在心理学上典型说的是一个失功能的家庭的状态。所以这个失功能的家庭状态，其实会让这个孩子心里头有很多的情绪，他是疏解不开来的。但是如果这个孩子又因为有其他的爱他，因为其他人爱他的这个支持感跟连接感，他会让他重新去思考，那我的生命到底要长成什么样子？我要依循着这样子负面的榜样吗？还是我要开始去学习跟模仿不同的榜样，那他就会长出他自己。呀，一中现在做爸爸吼，是，现在对做爸爸有什么感觉吗？其实你知道，我在厝里看比赛的时阵啊，我们查某囝六个月在遐咧佚佗啊，我就常常想讲，这个阮这个查某囝，若是将来伊嘛想要行体育这条路，我会安怎想？你看到很多女选手，那就该会不会让她去练拳击啊之类的？对，然后你就会想到，你看到小文啊，你其实你讲这多那个做了宝贝，你唔甘的，那有可能袂唔甘。看到你若就是噪音啊，阮噪音安尼未来的人去咧，上步来不及。嘿，我看啊，然后佫受伤，啊，看郭兴存的手安尼已经生，结人，结啊，那个全部都安尼。你看你会不会心疼？我跟你讲，我真的感同身受。过去无查某囝的时候，看到比赛当然嘛是帮因加油。即摆有家己的查某囝以后，你就会联想到说啊，那是如果你查某囝未来安尼的时候，我会安哦。对。但是我觉得，就是说，当然我们还是希望孩子有他自己的路啦，一定是个支持。但是最重要的是说，我们要怎么样成为他的后盾？因为这个后盾不只是物质上的后盾。很多人说物质上就是说啊，我给他经济上的资源啊，就啊帮他接送。其实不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心理上的后盾。你要让他觉得说他走这条路，因为所有的这种竞技运动都是很孤独的啦。
你拢爱从小都在训练。你看同年纪的小孩，大家在佚佗、在看电影、在踅街，穿着漂漂亮亮那边打卡的时候，他们这些选手必须要关在那个训练的地方，啊，个作为那个基本很无聊的重量训练。所以这条路的过程中，我觉得这个心理的激情吼是相当重要的。所以我想跟我们来讨论讲，那我早跟阿比来来讲这条咯。那我们要怎么样去 support 他？就是讲让他觉得一个安心，然后这个东西。不管你在外面遇到，而且重点竞技运动也很重要，是说大概，因为我们现在看到是得牌嘛，其实绝大多数是没有得牌的。我可以说99%是没有得牌嘛。对，以奥运来讲，我也是这样讲吧。对，我们都只看到英雄。对对对，我也是这样讲嘛。所以其实在这个过程中，他辛苦的，他努力过了，但是他最后没有得牌，因为这个得牌有时候是一个机遇。这个时候我们要怎么样给他更强大的心理支持？我刚才在写那一个课题。